发现这国外的景点诈骗太严重了。我现在人在巴厘岛，前面那玩意就是号称人生中10大必去之地的天空之门，很多中国人坐5、6小时车来这里就为了看这个玩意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吐槽了。今天我用哪辆 Air 3口袋电视带你们看看那些你以为的 vs 现实中的。先看视频中长啥样啊？摘下 AI 眼镜，回归现实。结果现实中一看，这还不如我家小区门头大了。那视频中看起来像是海上有2扇门，现实中一看它就是一块平地。工作人员拿着镜子在这反光，模拟出海面的效果，实际上一滴水都没有。全靠工作人员拿着镜子给你反光呢。最离谱的是给他拍照，你还得摇号。我是299号，我前面还有100多位，什么概念？每个人拍照10分钟，大家算一算还有多久才轮到我？顺便说一下，这个摇号不是免费的，得花55人民币。看这东西都不如去三亚。我之前去三亚的时候，那边有个一模一样的，而且那里是真有水。1小时后，听广播排队叫号，现在是排到234号，这就是人生10大必去之地啊！替大家踩过坑了，大家不用花钱也不用排队了，立省1万块。现在走了，我不想拍了，排到我的话，今晚天黑了。我对这个景点的评价就是你一批我一批，大家来都懵逼。人生10大必去之地就这样，有很多外国男生女生可能早上6点钟就起床，然后就化妆，排队一整天，就为了在这儿拍一张照，真心疼他们，真是没见过什么好东西。那接下来我们去下一个景点，全世界最大的单体雕塑，看这玩意儿还得包车，600人民币一天，叫做神鹰广场，也是人生10大必去之地啊。我看照片很震撼，很像那种商周时期的那种古建筑。这次应该不会踩雷的吧？坐了4个多小时车，终于到了。先看看视频里长啥样。这跟我在视频中看的不一样啊！不是最高的单体建筑吗？这么一节是建筑，下面这么大一坨都是地基。不是东西是免费的，我又不好说什么。但是2个人花了140块钱，你就让我看这个，就只看它下面修建那个地基，我还以为是个火车站。视频里面看起来像是商周的，现实生活中看起来像是上周的。这建筑里面啊，它还是可以进去的，看看里面有啥。再额外花70块钱就可以进去了。全世界最大的雕塑，我进来了，还得再加70人民币一个人。给大家看看里面有啥，里面是小吃街，我这有毛病，所以我额外花70块钱进来啊，就是来让我逛逛小吃街啊。我现在觉得巴厘岛就是个巨大的网红打卡点，世界上最大的雕塑带大家来了，挺没意思的。现在去海滩逛逛吧。到沙滩啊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全球10大最美日落呀。今天的全球10大已经带大家打卡了3个了，哇，这是日落，绝了。抬头看日落这么美，然后一低头全是烟头垃圾，这么好的风景就不能保护一下吗？总结一下，就是巴厘岛它这些景点啊，真的和它那些光鲜亮丽的名头不一样。这些老外排这些榜单，什么人生必去之地啊，我觉得都是踩不完的坑，还不如躺在家用哪辆 Air 3眼镜看看视频呢。这是我经常在旅行中携带的口袋影院，不用充电，插上手机就能够获得200寸的巨幕，而且和普通眼镜一样重，戴着也方便。我现在早上休息，等会凌晨3点我要去爬火山了，那个又是号称人生必去啊，不去会留下巨大遗憾。今晚我看看怎么个事儿啊，希望别再踩坑了。